我赵一光又回来了！回来了！这俩月都快累死我了，这俩月。来来来，都过来，都过来，来，站好。根据需要，咱们的营房要做一些调整。下面我念名字，大家领钥匙。吴庆喜，到。1号房，单间。赵一光有。2号房，单间。吴有利有。营房。郑处长，你说什么呢？孙长福有。营房。哎，郑处长，你是不是吃错药了？老子堂堂一个连长，你让老子睡营房，他吴庆喜一个小小的排长，他凭什么住单间？郑处长，我好歹也是个副营长，为什么不能住单间？是不是搞错了？这是上峰的命令，你们要做的就是服从命令。什么狗屁命令？老子就是不服，你能怎么着？啊？老子装疯卖傻，帮你把蔡锷气走，你就这么报答老子？胡连，你就别闹事儿了，兄弟们还等着分房休息呢。老子闹不闹事儿关你屁事？你皮痒痒是不是？我看你才是皮痒呢。吵什么吵？听郑处长的，赶快把房分了。谁家裤裆开了，把你给露出来？孙猴子，你他娘怎么出口伤人啊？你找抽是吧你？别吵别吵，这吴庆喜住单间是上面特别关照的。哎，为什么不吵啊？一个排长就能住单间，单间就该我住。胡连，当兵就是服从命令，你懂不懂？哎，赵一光，你住单间你牛什么牛？老子是没你官大，但老子的老子比你小子的老子官大。你滚一边去！胡连，你他娘的会说话吧？哎，怎么着？你要不会说话呀，老子今儿教教你。哟，什么叫跟上级长官说话？去他娘的！别打了，都别打了！谁再打我关他禁闭！打吧打吧，不管了，打死一个少一个。住手！为什么要打架？为什么打群架？你又在这逞威风呢？少来！你已经管不着我们了。对呀，老子屁股上的伤到现在还没好呢。你们记着啊，今后不管什么时候，只要你们违反军规，我照打不误。哼，可惜啊，您在这儿说了不算了。我说蔡将军，既然你都已经辞职了，还到这里来干什么呀？估计蔡将军是心疼咱们吧，来看看咱们的屁股。放肆！放肆怎么了？您已经不是总教习了。我还没有来得及通知大家，本总教习的辞职未获大总统批准，今后军官训练团的总教习还是我。总教习，您来了，有事远迎，抱歉。我刚才提的问题还没人回答我呢。为什么打架？报告总教习，郑处长分配营房不公，无派一个小小的排长住单间，却让我这个连长住营房。还有一个事儿我没有来得及通知大家，野外训练的科目还没有结束，今天晚上全体搬回去。表妹，进来吧。表妹，这自打从蔡锷家逃回来，你就茶不思饭不想的，整天就知道在这儿擦枪，怎么了你？表妹，一次失手不算什么。我怎么就这么笨呢？蔡锷明明已经近在咫尺了。没关系，留着青山在，不怕没山烧嘛。以后我们有的是机会杀蔡锷，为舅舅报仇。不会再有第3次失手了。
训练以实战为目的，实战以杀敌为目标。今天我们的训练科目就是敌我双方各以一个排级单位，攻占对面的山头，谁先到达，谁就掌握了战场的主动权。我要求利用你们已经学习和掌握的战术武器进行对抗演习。赵一光，由你负责指挥甲队。我指挥。是。胡永利，由你负责指挥乙队。是。出发。哎，好了，咱们两队平时训练成绩差不多，咱不能跟他们抢先。这样啊，咱们鱼回到他们后面，在他们想不到的地方突然出现，打他们可算是不行。有道理，走。哎，快点，快点！没事，太不像话了！什么事儿，父亲？生这么大气？看看你看看，段祺瑞居然支持小扇子徐树铮告张振芳的状，告我表叔的状？为什么？还不是白狼宋老年那几个小毛贼？父亲，我看这是段祺瑞在跟您叫板呢。你想撤换徐树铮，让他硬生生的给顶住了。你想启用蒋百里和蔡锷，一个让他气得要自杀，一个让他逼得要辞职，现在又拿我表叔开刀了，这不是踩着鼻子上脸吗？哼，你这个表叔啊，也太无能了，让他坐镇河南，连几缕子土匪都消灭不了，攻城略地，已经占了好几座县城了。哪朝哪代不闹点绿林响马呀？占几个县城怎么了？我看就是段祺瑞想驳您的面子，树他自己的威风。想想也真是恼火啊！就这么几个小毛贼，都快打到项城老家了。再要是不剿灭，咱们袁家的祖坟都快让人刨了。不就几个小毛贼吗？要不，父亲，我亲自带兵，去把这群毛贼斩尽杀绝。异想天开，段祺瑞把持着陆军部，连你当那个军官训练团的团长他都摇头，他能放心让你带兵？父亲，让蔡锷领兵剿匪怎么样？让蔡锷掌兵权，那不等于放虎归山吗？那该怎么办呢？蔡锷是要用，但是在重用之前，还得再笼络，再考验。再笼络，又是给题字，又是过生日的，这面子够大了，还能怎么样？柯丁啊，我知道你想用蔡锷，但是在用之前，你首先要把他变成你自己的人。请父亲明示。你去找杨度商量商量吧。他和湖南的名儒王凯运学过帝王之学、权谋之术，他应该有些办法。这一练就是一天啊！这还有完没有？董教习，这个科目已经训练7天了，差不多了吧？一共10天，1天都不能少。继续训练。
搏战，不消灭敌人，就会被敌人消灭。前进！累了不是理由，在战场上，敌人不会因为你累了就放过你。给我看我示范动作。 来，来呀！再来！啊！再看！啊！好，好，再来！差远了你！再来！欺人太甚！啊！没事吧？你好，请问蔡总教习在吗？你是？我是蔡总教习在日本士官学校的老同学，我叫木村。请稍等，帮您联系一下。宣念。喂，说话。 谁？好，请他进来。是，请跟我来。请。谢谢。松坡君，木村君，哎呀，哎呀，老同学，你怎么到中国来了？我已经奉命调到中国，在使馆工作。你等等。 那你今天到我这儿来，可就是外交活动了？啊，不，今天我是自己出来的，是私人活动。以前松坡君在日本时曾经救过我的命，是我的救命恩人，所以今天特意前来拜访。肯定是私人活动，肯定，否则我不会让你进来的。哎呀，都是外交官了，能不能跟你们军方的头头脑脑打声招呼啊？不要再对我们中国动什么念头，我们中国人可不好欺负啊。 好，甲午海战、庚子事变，中国百姓对日本军队的仇恨，至少要延续100年。听说松坡君在向学员训话时就是这样讲的，对吗？你的消息很灵通啊。那么，是不是可以理解成，松坡君训练军官时的假想敌就是我们日本？ 据我所知，你们日本军队训练的时候，第一假想敌也是我们中国的军队，没错吧？木村君，你来的正好，我还有件事儿要求你帮忙。好，请讲。哎，赵阳，你小子刚才那下够狠的呀，得让总教习记你一辈子吧。赵阳，你当众让总教习出丑，够你喝一壶的了。赵阳。 赵阳，你闯大祸了！刚才勤务兵跟我说，总教习的肩膀上肿了一大片，那是他让我刺的。赵一光，赶紧跟我走。去哪？你把总教习打成那样，你总得去赔礼道歉吧？不去。你傻呀你！官大一级压死人，更何况他是将军、总教习，你该服软的时候就得服软。对呀，赶紧赔礼道歉去吧。我就是不去。 他打了我100军棍，我才刺了他1枪。哎，总教习来了！全体集合！立正！向右看齐，向前看。报告总教习，刚才赵一光下手太重了，他正说要给您赔礼道歉呢。
我可没说，我也没说要让赵一光向我道歉。他今天的表现很好，狭路相逢勇者胜。赵一光能够抓住对手瞬间的破绽，给予致命一击。本总教习特给他口头表彰一次，鼓掌啊！我给同学们介绍，这位是我在日本士官学校的同学木村先生，现在日本大使馆工作。他的刺杀动作可是又准又狠。你们有没有人想跟他比划比划？哎，宋伯钧，我哪敢在学长面前卖弄？既然来了，就不用客气。你们是不是害怕日本人呢？是不是不敢跟日本军人交手？总教习，人家是外交官，让我们打伤了、打残了，我们可没法交代。打伤残了无所谓的，你们哪个先来，我奉陪。来吧！我跟你来。别一个一个来了，2个、3个都可以。对不起，都有冒犯。宋伯钧，不好意思，见教了。平日我曾多次跟他们讲过日本军人的格斗和拼刺，今天他们终于有了和日本军人交手的机会，很是难得。客气客气，在学校我的拼刺只是第5名，而宋伯钧你是第1名。不过，恕我直言，他们的表现可不像是你的学生。宋伯钧继续操练。我就不打扰了，告辞。政府，替我送送木村先生。是。哎，刚才总教习是让着你的。这个日本人这么厉害，连他都不是总教习的对手，你能自认总教习吗？归队。甲午海战，日本人让中国人蒙受了耻辱。庚子事变，八国联军又给我们中国制造了空前的灾难。而现在他们又来了，日本和世界列强又对我们中国虎视眈眈。我们是中国的军人，我们肩负着保卫国家的使命。而就凭你们现在这点本事，
将来到了战场上，作为一个指挥官，能够带队打败那些入侵者吗？就凭你们现在这样，能做到吗？你们自己看着办吧。全体分成3列，按总教习分配的项目继续操练。是。这段时间，段祺瑞总是跟老爷子较劲呢，竟然利用河南匪患要摘我表叔的乌纱帽。大总统是不是有意用蔡锷代替段祺瑞？我早就跟你说过，用蔡锷的上中下3策，上策呢，让蔡锷当陆军总长。老爷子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他对蔡锷心里还犯嘀咕呢，对段祺瑞呢，还有点舍不得。用不用蔡锷，大总统可以犹豫，你不能犹豫。为什么？大总统手下有的是掌军权的人，你的手下呢？戏子，这也是我最担心的。可是蔡锷的底我是实在摸不着啊。要想让蔡锷真心为你所用，最关键的是把他变成自己人。家父也是这样说的。大总统真的是这么说的啊？恭喜啊，云台！恭喜什么？你真的不明白，这是大总统让你组建自己的班底，意在日后啊。戏子，你说怎么样才能把蔡锷变成我自己的人？能够吃喝玩乐在一起，无话不谈，推心置腹，这样蔡锷早晚会成为你的心腹良将。好啊，原来有你，现在再加上蔡锷，一文一武，左膀右臂。怎么样才能把蔡锷变成自己的人呢？我倒有个主意。快说。凤仙妹子，你的眼睛都瞟到天上去了，是在看书吗？杨参政不是来找你了吗？怎么还有空来看我啊？杨参政过来找我说的可都是你的蔡将军。怎么成我的蔡将军了？别胡说八道的。瞧我这妹子长得真是如花似玉呀，怪不得像蔡将军这么高傲的人都亲自带你弹琴呢。你就别拿我开涮了，人家正烦着呢。是不是为蔡将军消得人憔悴呀？怎么老提他呀？他是他，我是我，有什么相干的？人家都说你小凤仙是个重情重义的姑娘，我看呢，不见得。怎么，我欠着谁了？人家蔡将军替你弹琴解围，多大的情谊啊！都过去这么多天了，你怎么连个表示都没有？人家是大将军，我不过是个风尘女子，就算我想表示也没机会啊。这么说，你是想表示了？我可不想欠谁的情。那好，杨参政已经替你拿好个主意，让你准备几个小菜，备一壶美酒，请蔡将军过来。可就算我想请，也得人家愿意啊。杨参政有办法请他来。再说了，是你如花似玉的小凤仙请客，他蔡将军还不得巴巴的跑过来呀？我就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你想跟杨参政约会，打我的招牌。好你个没良心的小蹄子！新人领进门，没人抛过墙，这新人还没来呢，你就不要没人了。好你个杨戏子，这不是假公济私吗？你想和俏丁香唱出鸳鸯配，让我来掏腰包啊？你就说行不行吧？还是你小子鬼点子多。行，我安排一下。军训要地，请保持安静。混蛋！这是大公子的车，大公子来这视察，放行。总教习有令，军训时间没有总教习的命令，一律不得翻行。
你瞎眼了吧？啊，这可是大公子！对不起，没有总教习的命，我不能放行。这位是训练团的长官，他的命令你们敢不执行？没有总教习的命令，谁也不能进去。怎么碰上你这么个混蛋？不用理他，直接开进去。慢着，云台啊，你不觉得这训练团有点像周亚夫的戏柳营？松坡练军有方啊，这才几天功夫，一个吊儿郎当的训练团，就让他练得令心尽止了。副团长好。大门怎么回事啊？报告副团长，这是蔡将军定下的军规，我这就请您进去。长官检查，赶紧放行。报告主席，大公子，不，副团长来了。注意集中，不要看脚下。好，很好，结束。集合。集合！集合！全体集合！快！这个起，准备开，帮手！1、2、3、4、5、6、7、8、9、10、11。报告副团长，军官训练团集合完毕，请检阅。兄弟们，百年成长，克敌制胜。百年成长，克敌制胜。稍息。凤仙，你怎么还在这磨蹭呢？不想见你的蔡将军了，快走！杨大人不是说请蔡将军过来吗？去袁大公子府不比这儿好。凤仙，这次你可得抓住机会把蔡将军拿下。快别话了，跟我走吧。别让你的蔡将军等着了。好，快来，快来，快来，快坐！啊，来！哎呀，俏丁香反串秦王李世民这出戏，腔口还可以吧？啊，西子兄眼光自然是高啊，你看上的能不好吗？秦王李世民劝父亲李渊当皇帝，奠定了大唐几百年的江山。大公子聪明睿智，不下于当年的秦王啊！西子之才也不输于房玄龄、杜如晦啊！蔡将军到。哟，哎呀，松坡来迟了，罚酒。军官训练团军务缠身，耽搁。来，李靖，来，坐。什么李靖啊？啊，你刚才没来不知道。人家俏丁香反串秦王李世民，唱的那叫一个好啊！自然要把你比作大将军李靖了。没你这个李靖，大事儿办不成啊！就算是李靖在世，他照样什么事也办不成。如今是中华民国了，大总统是选出来的，不是打出来的。浮生偷得半日闲。松坡、西子，今天我们只喝酒听戏，不谈国事。对，莫谈国事啊！凤仙姑娘，是不是该让我们聆听你的雅奏了？蔡将军，蒙您上次弹琴解围，小女子无以回报。您吟诵的是范仲淹的《渔家傲》，那我回敬您一曲范仲淹的《苏幕遮》吧。好啊。好，凤仙姑娘真是绝顶聪明啊！范仲淹文武全才，也只有以你的范仲淹回馈蔡将军的范仲淹才最合适啊！
碧云天，黄叶地，秋色连波，波上寒烟翠。山映斜阳，天接水，芳草无情，更在斜阳外。暗香魂，追旅思，夜夜除非，好梦留人睡。明月楼高，休独倚。酒入愁肠，化作相思泪。好，戏子说的没错，凤仙姑娘的苏幕遮与松坡的于家傲堪称绝世佳配。是呀，是呀。明月高楼休独倚。松坡，凤仙姑娘这般柔情似水，可不能让她再独倚高楼了。我是酒入愁肠，化作相思泪。松坡，你这不是煞风景吗？啊，弟妹没随你来京，正好让你有空闲享受着京师的温软繁华嘛。哎，松坡，来京之时怎么没带夫人一起来呢？家母久住南方，生性怕冷，打算躲过北京这个冬天，开春便来。家母不来，夫人就不便来。哎呦，你瞧我这脑子，我把松坡你是南方人这事儿给忘了。伯母怕冷，松坡你自然也是怕冷。来人，把我那个紫貂大衣拿过来。松坡呀，来试一试，看看合不合身。不，君子不夺人之美，这么贵重的紫貂大衣，定是大公子的心爱之物。哎，别客气，试试。不，无功不受禄，蔡锷断不敢接受。瞧不起我袁克定，你要再跟我客气，我就把他扔火塘里烧了。松坡，自古朋友有通财之意，大公子推识时人，解衣伊人，送你出于至诚，你要再谦让，可就不够意思了。可这实在是太名贵了。将军要觉得累赘，等下回我们去将军府上做客，将军换了酒喝便是了。换了酒喝？你这什么馊主意？五花马，千金裘，呼儿将出换美酒，与尔同销万古愁。好一个与尔同销万古愁！松坡，就别再扭扭捏捏的了，快接下来吧！啊，我看凤仙姑娘颇有太白之风，豪气远胜于你啊。多谢大公子，大公子盛情，容当厚报。再客气可真不够朋友了啊！不说了，试试。万一不合适，你真拿去换酒喝，岂不辜负了我的一片心意？来试试。真拿它换酒，那恐怕得喝一辈子。真合体，倒像是给蔡将军你量身定做的似的。蔡将军穿上这件衣服呀，那可更是威风八面了。凤仙，你笑什么？将军穿上这袍子，让我想起了小时候在乡里看到的土财主。哎呀，雷处长，是哪阵风把您给吹过来了呀？田翠喜，去，把你们田老板给我叫出来。真是不巧，田老板不在。哪儿去了？袁大公子出条子，田老板带几个姐妹去袁大公子府上了。那好，那就把小凤仙叫出来伺候大爷。真是不巧，小凤仙也不在，不如我巧巧和大红果来伺候您吧。大红果。哎呦，
雷大人大驾光临啊！好些日子没看见你了，上我屋里坐会儿呗。去，没你事儿。小凤仙哪儿去了？小凤仙跟俏丁香随着田老板去袁大公子府上了。都去袁大公子府上了，干嘛去了？袁大公子宴请杨大人跟蔡锷将军。袁大公子宴请杨度和蔡锷，我怎么不知道啊？这我咋知道呀？我看雷大人也喝多了，不如到我房间，我给您泡茶解酒，唱曲解闷。滚一边去！老子我今儿没心情。来喝着喝着，来一起，西子兄，西子兄，来，从破，今日请你来寒舍是有一事相求。我说嘛，要送我大衣干什么？有一个日本学者采访我就随便答了几句，没想到啊，他还在日本有名的杂志《富士山》上给刊登了。国内有个多事的朋友啊，非要把它翻译成中文。松坡在日本留学多年，我想请松坡看看，是否有错谬之处。西子兄曾经担任过留日学生会会长，论中日文的水准都远在我之上，应该请他帮着看看。松坡，大公子请你把关，这是多大的面子，你怎么能推来推去的？有贺八郎，这位作者就是日本士官学校的教官有贺八郎。正是，听说这位有贺八郎曾经教过你，这正是大公子请你过目的真正原因。有贺八郎先生学识渊博，我们上学的时候，他惩罚起犯了错误的学员非常严厉。不知道他怎么会采访大公子，也写起文章来了？这位有贺八郎先生，现在是日本驻华使馆的武官了。我老师到中国了？是，住在东郊民巷。那改日我一定去拜访。那是啊，你得一视同仁，不能光看望中国的梁启超，忘了日本的有贺八郎。我老师的大作，我一定好好拜读。大公子，今天，哎，时候还早，我再叫人烫一壶热酒。大公子啊，今日就散了吧，啊。松坡，夫人不在，长夜寂寥，就让凤仙姑娘陪你去谈诗论琴吧。西子兄说笑了。大公子，蔡锷告辞。哎，蔡将军，我今儿跟2位姑娘冲着您的名头巴巴的赶过来，您这会儿要走，我们拦不住，但是您总不能连句告别的话都不说吧？实在是抱歉。3位姑娘，今天我喝得有点头晕，先行告退。改日我再宴请各位。告辞。好，送送。大公子，请留步。哪里。松坡，改日再来喝酒啊。请留步吧。松坡，你可常来啊。慢走啊。你说说哪见过这样的猫？送上门的鱼都不吃。谁是送上门的鱼？谁有什么？别胡说八道。哟，现在就为蔡将军说上话了。他不是还没怎么着你吗？他是他，我是我。你以后别老把我们俩扯一块儿。将军，有了这件袍子，北京今天再冷也冻不着您了。怎么还会冷呢？都烫手喽。您管那么多干嘛呀，将军？他们敢送，您就敢穿。实在不行，就像凤仙姑娘说的那样，把她换了喝酒。看来真得把太太和老夫人接到北京来了。什么，将军？你要把老夫人和太太接到北京，您没犯糊涂吧？你没听见段祺瑞和袁快艇他们都在问太太和老夫人的事吗？他们对我有猜忌。
猜忌怕什么呀？反正啊，绝对不能把老夫人跟她的孩子们弄到这虎穴狼窝里来。要想让大总统放心，就必须要把家眷接来。将军，千万别啊！家眷们不在，哪天形势不对了，咱们可以脚底抹油，立刻走人。家眷们要是在的话，要走，那可就难了。大总统就算有1000个、10000个部队，可当今中国，只有他能够掌控大局。只要共和国体还在，国家的统一局面还在，我就不能轻言放弃。志全呐，今天请你来，就是想跟你聊聊剿匪的事情。大总统，请讲。徐树铮给我的报告我已经看过了，这个张振芳啊，太不像话了。你看，堂堂的一个河南都督啊，竟让这么几股土匪打的是毫无还手之力。我已经决定把他撤了，把张振芳撤了。虽然他是我的姑表至亲，那我也不能姑息他。不过这个张振芳也的确太不像话了。你看，咱们派谁去坐镇河南剿匪合适？我给他10万大军，一举歼灭叛匪。大总统，徐树铮如何呀？徐树铮是个聪明人，可是他没带兵打过仗啊。对付白狼这股悍匪，我怕他只会纸上谈兵啊。那雷震春呢？他当过师长，带过兵啊。雷震春这几年在京城养尊处优，你看他还能上战场吗？再说了，他走了，京城这一摊子治安交给谁呀？那大总统心里一定是有人选了。你看，让蔡锷去怎么样？怎么样啊？大总统，咱们北洋军都知道一段佳话，那是您13岁的时候做过的一个对子：大泽龙方者，中原陆正肥。那是少年意气风发、涂鸦之作，难为你们还记得。难道大总统真的就放心让蔡锷掌握兵权，逐鹿中原吗？可这个蔡锷真是军事帅才呀！你看看，云南重九起义，蔡锷指挥的是有条不紊的，一夜之间，云南就变了主人了。那么今天蔡锷领兵河南，您就不怕河南一夜之间变天易主吗？可现在，也只有蔡锷才能以雷霆压顶之势，一举歼灭悍匪呀！大总统，河南是中原的要地，自古兵家必争。如果让蔡锷带10万大军扎下根来，这后果不堪设想。我要是再年轻10岁，没有这个大总统的俗物缠身，我就亲自带兵去剿匪。你看，当年我任山东巡抚，犬匪闹得那么厉害，山东不也没乱起来吗？大总统怎么能轻易离开京城？算来算去，也只有请知权你出山了。让我去河南剿匪？如此大任，非知权莫属。那我走了，陆军总长的位子怎么办？让次长徐树铮代理？徐树铮是有一定的能力，但是他的资历不足以服人呢。哎，我倒是有个人选。大总统不会是让蔡锷当陆军总长吧？怎么，你觉得蔡锷不能胜任？那您先把我这个陆军总长免了吧，我也学王世贞，回老家休养。知权呐，蔡锷之才足以胜任，但是
他不是咱们北洋的人，你对他又颇有疑忌，我怎么能让他坐你的位子呢？那大总统到底属意谁呀？周自齐。周自齐，他是个文官，从来没带过兵，怎么能代理陆军总长？难道你真的希望一个军事专家做你陆军总长的位子？志全呐，这周自齐虽然不会带兵，但是他干过财政总长，筹钱筹粮他还在行。说白了，他这个代理陆军总长，就是为你这个领兵出征的大将军管后勤的。还是大总统考虑的周全。哦，这么说，知权答应领兵剿匪了？多谢大总统信赖，段某一定尽力剿匪。这么说，这个自命不凡的段祺瑞被老爷子赶出北京城了？大总统3绕2绕的，就把他带到沟里去了，他只能去河南剿匪了。杨棋子，这个主意好，高明！来，敬你一杯。段祺瑞这叫什么呢？做木匠的代价，自作自受。咱们又被袁世凯给耍了。那您打算怎么办？是要带兵去河南，还是要借故拖延？当时老头子是步步紧逼，弄出个蔡锷来将我的军，我不得不同意他去河南。更可气的是，他得寸进尺，让我趁机把黎元洪这尊菩萨给请到北京来。总长，我倒是觉着这是一个布局中原、逐鹿天下的绝好时机。说说看。你来看，这儿是河南，这儿是湖北，这是中国这盘棋的天远之位。还有这儿是南京，这位置是徐州，这个都是鄂侯所关的兵家必争之地。方国璋名列北洋3杰之一，论名声论功劳，仅次于您而已。可他为什么放着中央政府的高官不做，甘心盘踞在南京呢？还有张勋，做的是南京的巡阅使，却躲在离南京有几百里的徐州。那李元洪就更明显了，放着民国副总统、参谋总长的高位不做，愣是躲在湖北武昌不动窝。总长，他们都是在抢地盘、占先手，布局日后。说下去。咱北洋的老人都知道，袁家的男人已经有好几代没有一个活过60岁的了。大总统今年已经55了，万一袁家家族的符咒再应到他身上，那一场争夺天下的大混乱、大动荡马上就要开始了。现在说大总统100年之后的事儿还早了点儿，还是先说说我走了之后这代理总长的事儿吧。老头子不是让周自齐当吗？他就是个管钱串子的。哦，你还怕您回来之后他赖这儿不走啊？我在想，我提议让你当这个代理总长，老头子为什么不同意？老头子不是说让周自齐给您做代理总长，等于是给您找了一个管后勤的。那往后给您往前线送粮、送钱、送枪械、送兵丁，都不用愁了。可我愁的是，老头子把周自齐当船板，等我不在的时候扶着一个人上船，接着把这船板就给撤了。扶谁上船？蔡锷。蔡锷？我琢磨着老头子来这一招，分明是为蔡锷当陆军总长做准备。不会，蔡锷不是咱北洋人，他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位置给他呢？昨天晚上雷震春来向我报告，
说袁克定为了请蔡锷亲自在他的别墅门口迎接，请了云集班的当红姑娘作陪，还送了价值万金的球袍。那你说，老头子和袁克定要不是为了重用他，会下这么大的本钱吗？果真如此，咱们还真是得小心了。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啊！有正，我不在的时候，你得看好了陆军部，不能让人在后边把咱们的老窝给端了。您就放心吧。尤其是那个蔡锷。明白。将军，有什么吩咐？麻烦你跑趟邮局，帮我把这封信发出去。是将军的家书吗？寄给我夫人，催促她早一些来北京。将军一个人在北京，是有点冷清。等夫人和太夫人来了就好了。拜托。将军客气，为您效劳是卑职分内之事。是。将军。怎么还有事儿？今天您得破朝请客。为什么？等我夫人来了，咱们全家人，雷彪、你还有老秦，咱们一起下馆子。这个属下可不敢。将军，您看谁来了？百里兄。真的是你，如假包换。我不是见鬼了吧？啊不，你的伤怎么样？你看，全都好了。听说你开枪自杀，不知道我有多担心呢。跟你连打了几封电报，回答都是语焉不详。你这可怪不了我呀！医生管得严，让我静养，免于激动。这些信件、电报，通通不让看，大约都是秘书回的。你脸色挺好啊，看不出是个重伤员。哎，我这可是失马之福啊！失之东隅，得之桑榆。我虽然事业无成，却得到了一位佳人呢。哦，还有这种浪漫事啊？给我说说。哎，宋坡呀，我是刚刚从天津回来。听说你调到这儿任职，大总统那儿我都没去，先跑了看你，你就这样对我，让我在这儿说话呀？来，我见着百里兄，真是太高兴了。来，坐。啊不啊，干脆咱们不坐了，咱们出去。怎么？还要赶我出去？不，我赶你走干什么？你看你重伤痊愈，又交了桃花运，这等的喜事岂能无酒？陈秘书刚才说的对，我应该好好请客了。咱们干脆去下馆子，边喝边聊。不醉不休。处长，您找我有事儿？把门关上。好。有蔡锷的消息了吗？处长要问什么消息？我说的消息就是蔡锷的把柄，蔡锷的把柄。这一时半会儿的也没抓住啊。大总统刚给蔡锷过完生日，现在呢，大公子又巴结他。这个蔡锷现在成了大红人了，知道吗？大公子巴结蔡锷。昨天晚上，大公子请杨度、蔡锷到他的别墅做客，找了云集班的几个姑娘作陪，据说找的全是漂亮的。临了呢，还把他的紫貂大衣送给蔡锷。
你坐。这我就搞不懂了。大公子是谁呀？太子爷。这他为什么这么巴结蔡锷呀？哼，那还用说，当然是要笼络人心了。没那么简单。大总统派段总长在这个时候去河南剿匪，你说是不是有意让蔡锷做陆军总长啊？不好说。不过处长，咱们北洋系除了北洋三杰之外，论资历、论才能，那都轮到您了。王世贞在老家，冯国璋在南京，段总长再这么一走，那在北京，可不就属您了吗？绝不能让蔡锷在半道插上一杠子。他蔡锷再有本事，他也是外来的。到了北京，我就让他水牛掉进井里头去。我让他有本事使不出来，多派人手盯住蔡锷。我就不信我抓不住他蔡锷的把柄。是。我从德国回来不久，大总统便亲自接见，我们相谈甚欢，政治、军事、经济、文化、国体、政体无不涉及。我觉得大总统头脑清晰，见识不凡，确实是一代雄才，就答应他担任保定陆军军官学校校长。不要说你我呀，就连孙中山先生、黄克强，乃至梁启超先生，不都为之倾倒吗？唉，我那时怎会想到，会真的走上了自杀的道路呢？自杀后，也该我因祸得福。我醒来的时候，一睁眼，便看见有一双美丽温柔的眼睛，正关切地看着我。我原本万念俱灰，但是一看见这双眼睛，寻死的念头便灰飞烟灭了。这爱情的力量，就是神奇啊！哎，拥有这双美丽眼睛的，就是日本的护士佐藤美子。后来，我在日本医生的精心治疗和梅子小姐的细心照料下，在阎王殿走了一遭，又回来见你宋伯兄了。你这爱情来的也太顺利了，我为你高兴。哎，不顺不顺，梅子小姐起初怎么都不答应，后来啊，我只好拿出攻占对方阵地的勇气和毅力，打持久战，直到前天，梅子小姐终于答应和我缔结连理了。哎，等你结婚大典，我一定要喝醉。来，百里兄，有件事情想请你参详。什么事儿？还记得咱们在日本士官学校的老师有贺八郎吗？前天，我在日本杂志《富士山》上看到他采访大公子袁克定的一篇文章，溜须拍马，里面的话让人肉麻。有贺老师写吹捧袁克定的文章。我记得有贺老师就是一个学者，态度认真，为人严格。他以一个政治军事学者，出任职务并不高的日本驻华大使馆的武官，就已经让人感到诧异了。以他的身份，写一篇吹捧袁大公子的文章，宋婆，这肯定另有深意呀。这篇文章，袁克定还特意把它出示给了我。我觉得他不仅仅是为了吹嘘跟炫耀。趁着你在北京，咱们去拜访一下有贺老师如何？好，我也想瞧一瞧，咱们的这个有贺老师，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老师，啊，陆村，来，报告老师，今天在樱花酒馆，我听见您的2个中国学生在讨论中日关系。谁？也是我的同学蔡锷和蒋百里。蔡锷、蒋百里是。
大日本士官学校第2名、第1名的获得者。他们的成绩就是你们这些日本学生的耻辱，你得永远记住。是。他们议论什么？从他们的谈话中，能听出对袁世凯和段祺瑞以及中国当今政治的不满。他们是军中的佼佼者，你得多加注意。我还听见他们在议论你。议论我？议论什么？说你前段时间给袁大公子写了一篇文章，怀疑里面有什么阴谋。他们是2条训练灵敏的军犬。他们还说要一起来拜访你。拜访我？好啊，我正要开导这2个学生。学生蔡锷、蒋百里见过老师。2位将军光临，蓬荜生辉。在老师面前，没有将军，只有学生。套用一句你们中国的话，你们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请。松柏君、百里君，请坐吧。请。今天我略备薄酒，一是为松坡君来北京高就接风，2是为百里君伤愈出院祝贺。来，请。谢谢老师。除了谢谢老师之外，我还要多谢松坡君。为什么谢我？当年我们在海中游泳，我的腿抽筋不能动弹，眼看就是灭顶之灾。幸亏松坡君及早发现，奋力将我救起。要是没有松坡君的话，恐怕我早就被鱼吃了。木村跟了我这么长时间，我还不知道你们之间有这样的事。松坡君，这杯酒你一定得喝。救人于逆，乃仁者理所当然，不值一提。不光仁者之人，见人落水赶紧营救，仁者之国，更要有救逆存亡的仁者之心。请问老师，何谓仁者之国？何谓救逆存亡？就以当今的中日关系来说，大日本帝国便是怀着仁者之心，对中国救逆存亡。请老师指教。中国由强变弱，在于政治腐败、抱残守缺，当政者只谋一己私利，地方实权派则精于内斗，怯于外战，以邻为惧，化地为壑。我之所言，不知2位是不是同意啊？老师不愧是研究中国的专家，所言极是。老师以为如何改变现状呢？现在西方列强正在相互争吵，剑拔弩张，战争一触即发。他们为什么争吵？为什么开战？说到底，是为了争夺狩猎同盟的领导权。一旦这个领导者确定了，他就会带领狩猎联盟外出狩猎，而他们狩猎的目标只能是中国和日本，因为非洲、美洲、澳洲、西亚、南亚已经成为西方列强口中之食和驯养的猎物了。所以以后世界的根本冲突就是东方和西方的冲突，不做猎人便得做猎物，二者必居其一。我们东方要想不被西方狩猎，唯一的办法就是加强亲善团结，结成统一而坚定的联盟。请问老师，中日联盟该如何缔结？中国要想不成为猎物，不受西方列强的欺凌，只有依靠日本，服从日本，在日本的领导之下，才能免遭灭顶之灾。请问老师，日本该怎样领导中国呢？中国、日本是近邻，又有共同的儒家文化做沟通，中国只有效仿并且依靠日本，做以根本性改造，才能图强求变，摆脱被西方列强欺负凌辱的局面。老师，
请恕我直言，中国不需要谁来领导，更不会当谁的附属。我们完全有能力、有意志，战胜企图侵略、瓜分中国的强盗。你们已经毕业，可以不听老师的教诲。我们今天的谈话，只当是朋友之间的一次闲谈。我只希望你们能放弃中国人几千年来唯我独尊的架子，认真思考老师的话。最近几年是中日亲善、东亚共荣的最好时期，历史留给中国和日本的时间不多了。听了老师的妙论，真是大开眼界。今日告辞，盖日再登门拜访。吴存君，你去送送百里军、松坡军。是。松坡军、百里军，请。松坡军，请。告辞。将军，去哪儿啊？去。松坡，去你那儿，我要跟你彻夜商谈。来。咱们的友贺老师给我们上了物竞天择、适者生存的一课。友贺老师为什么要说这句话呢？难道他会相信我们甘愿做他所谓日中亲善的追随者，甘愿接受日本领导中国的日中提携？他的话充分暴露了日本人日益膨胀的民族狂妄。这也难怪，日本先是在甲午战争中战胜了中国，又在日俄战争中战胜了俄国，前后10年多一点，一个小小的岛国，连续打败世界上人口最多和国土面积最大的2个国家，你说他们能不膨胀狂妄吗？一个岛国天天在做着大鲁莽，他们这种狂妄的自信，恐怕又要殃及我们中国了。从友贺的话语里就能闻出味道呀，日本又要对我们搞动作了。松坡，我原定于明天去见大总统，今天我们拼了1夜不睡，一定要拟写一个日本对中国图谋的预想和对策，一起去见大总统。我也有此意。百里兄，请。木村，今天的事你怎么看？他们似乎对老师提出的日中亲善并不感兴趣。我并不是指望他们马上赞同，我只是希望我的想法能在他们的脑子里积存下来，将来遇到合适的时机能生根发芽。老师深谋远虑，学生佩服。你对蔡锷、蒋百里怎么看？蒋百里机敏睿智，反应快捷；这蔡锷深沉勇猛，谋定后动。你能有如此见地，也不枉跟随为师多年了。蒋百里机变灵敏，锋芒内现；蔡锷英华内敛，深藏不露。他们2位虽然受教于日本，但对日本都深怀防范之心。日后也许会变成日本的劲敌，尤其是蔡锷，深藏若虚，让人揣摩不透。一旦让他掌握中国军队的指挥权，那是很可怕的事情啊。老师的意思是让这2个人消失？不，暂时留着他，而且在必要的时候还要保护他，支持他。为什么？中国虽然贫弱，但因其太大，
日本不可能将其一口吞下。灭亡中国只有一个办法。什么办法？让他生病，而且是大病。最大的病，莫过于让其内争不断，走向分裂。假若中国分裂成10个、几十个政治实体，我们大日本帝国分而食之，那就容易多了。记住，中国的分裂就是大日本帝国的最大利益，而蔡锷和蒋百里正是我们需要的人。在日本士官学校的时候，友和老师对我们中国学生还是很友善、很和蔼的。今天这是怎么了？一副居高临下、傲气十足的样子。原因在于日本对中国的国策，他们要征服你、吃掉你。作为驻华武官的友和，还能做谦谦君子吗？默默好了，百里兄，请动笔。课不多出，还是你来主笔。也好，你说，我来记。哪里？宋坡兄以马可待之才，何用我多嘴啊？那好，我来记。陈秘书，这么晚了，你怎么还不回去？将军有要紧的客人，我还是晚些回去。倭人包藏祸心，欲亡我中华久矣。强贼窥窗，爪牙必现，而我辈犹酣然高卧，气不危殆。宋婆，你这几句可谓是铿锵有力，振聋发聩了。不出此言，不足以惊醒我们的袁大总统。二位联袂而来，我非常高兴。特为推掉了其他的事情来与二位晤谈。百里啊，你在保定军校受伤，我非常的担心呐。特为嘱咐陆军部，一定要用最好的大夫、最好的药。伤口现在怎么样了？回大总统，已经痊愈了。哦，那就好，还要好好调养啊。这个中国的事情啊，非常多，而且也非常急，但是越是这样，我们越要稳啊！你们二位新学的功夫都很好，但是中国古人修身养性、格物致知的本事，你们也要多学一学。谢谢大总统教诲。啊，百里啊，既然你不愿意做那个校长，那你就到总统府来做我的高级参议吧。啊，编译局的委员你也还兼着，有什么事情随时向我汇报。谢谢大总统关照，见过大总统。我今天就去天津，把一些事情安排一下，立刻回京赴任。好，坐。啊，二位这么着急来见我，有什么事啊？是关于日本人的事儿。日本人又怎么了？昨天我和蔡将军去拜见了在日本士官学校读书时的老师有贺八郎先生。哦，是那个日本驻华武官有贺八郎？对，就是他。在言谈话语当中，我们明显觉察到日本人对我中华虎视眈眈、野心勃勃。我们担心日本人早已磨刀霍霍，而我们却茫然不知，所以特来向大总统进言。我和蔡将军长谈敬业，都觉得日本军队很可能在最近就会有所行动，中日早晚必有一战。我们应该早做准备，强化军队训练，构筑新型国防体系，以防不测。我们连夜写成一篇中日关系及对策，请大总统过目。你们时刻替国家着想，很好啊！我会阅看的。哎，
有劳大总统。袁总管，好闲事啊！雷处长，来坐，喝茶。待会儿再喝吧，我要觐见大总统。你还是坐下喝会儿茶吧，大总统没空。来坐。再见人。正在密谈呢，坐。密谈？跟谁啊？还能有谁啊？最近大总统对谁比较关注啊？蔡锷。不光他，还有那个开枪自杀的校长蒋百里。蒋百里也来了。他们在谈什么呀？密谈，就是不知道谈什么。袁总管，别跟兄弟卖关子了。总统府的事情有您不知道的吗？具体谈什么确实不知道，不过看大总统的架势，是要对蔡锷委以重任，又放心不下，所以要好好的考察考察。要给蔡锷一个什么差事啊？这都在大总统的肚子里，我怎么知道？您不是大总统肚子里的蛔虫吗？大总统想什么，您就应该知道是吗？去，这狗嘴里就吐不出象牙来。不过，今天大总统接见蔡锷和蒋百里的时候，穿的是一套陆海军元帅服，看样子是要委任蔡锷以军事重任。是不是要让蔡锷代替段总长啊？不，这话我可没说。大总统在这个时候派段总长去河南剿匪，这明摆着是给蔡锷腾位置。这话，你和大总统说去。少明兄，绝不能让蔡锷担任陆军总长。您是大总统的近臣，您必须进言阻止这件事情。大总统把京城的生杀大权都交给了你，你还算是远臣吗？好，那这样，少明兄，您先把这话递到总统那儿去，我呢也斗胆进一言，绝不能让蔡锷掌握兵权。我在朝鲜驻外整整13年呢，多方的与日本人周旋，幸不辱使命。每次还稍占上风，当时就有文章说我袁世凯是以一人敌日本一国。虽然是溢美之词，但是二位大可放心，对付日本人我还是有办法的。我和百里兄的水平见地，自然和大总统您不能比，只是一片忧国之心，还望大总统包纳。你们二位都是军事干才，本大总统正要多所倚重。但是，与日本人打交道，绝不可操之过急。他有他的图谋，我有我的对策。那我们二位暂且告辞。大总统，为何叹气呀？这两个人呢，带兵打仗都是有一套，可是，在政治外交上，都是不及格呀。他们二位都是有见地的人，大总统何出此言呢？你自己看看吧，他们竟然建议我
要做好跟日本人大战一场的准备。这不是让我拿着鸡蛋往石头上装吗？也是啊，文字写得很激愤，可是这骨子里透着一种轻狂，所以我提醒大总统，不能让蔡锷掌握军权呢。兵者，乃国之凶器也。这个蔡松坡总是这么一股子劲头，实在是让人不放心呐。大总统说的极是啊。雷震春刚刚传过来消息，说是蔡锷已经给军官训练团的人都洗了脑子。是吗？无论是讲战略还是讲战术，都以日本为假想敌。中日关系正处在微妙期，一步走错，麻烦多多呀。千万不能让这个蔡锷给搅乱了套。当断不断，必有后患。我提醒大总统，还是让蔡锷离开军官训练团吧。那就见好就收吧。将军，走吧。这帮没良心的，枉费您花了这么多心血，竟然没有一个人来送您。向子声勇转，向总就行敬礼。掩埋伤痛的记忆，走出迷茫绝望的领地，熬过苦难，久久把诗意，生命呼啦成了一面旗，擦去冰冷的泪滴，奔赴命运委屈的风雨，就在花谢楼台的日子里，相知一个温暖我心的你，我跋涉千万里，一手放下
一手提起。人间多少情爱生与死，煮酒男儿气贯长虹。